行员戴墨镜是为了耍帅吗？说出来你都不一定会相信。现在很多人非常喜欢各式各样的制服，如果说到制服，那么就不得不提起飞行员的制服了，非常好看，而且很潇洒，特别是他们还能够额外佩戴一副墨镜。当飞行员摘掉墨镜的那一瞬间，简直可以说帅极了。墨镜我们都知道绝对是时尚人士高造型的必备单品，那么难道飞行员还要追求时尚吗？当然不可能，部队上的要求是非常严苛仔细的，绝对不会允许他们携带任何与战斗无关的物品，所以墨镜对于飞行员来说肯定是有非常重要的意义的。那么到底为什么飞行员要戴墨镜呢？一方面，他们戴墨镜是为了在起飞的时候保护双眼，飞机跑道我们都知道是比较宽比较长的，起飞需要有跑道作为一个辅助，夜晚还好，尤其是在白天太阳很好的时候，飞机起飞的时候跑道上会反射大量的阳光，飞行员为了操作面前都是玻璃前窗的，阳光可以通过玻璃窗照射到他们眼睛上，如果不戴墨镜无疑会给自己的双眼带来巨大的伤害。另一方面是为了在飞行过程中保护双眼，飞机在高空飞行的过程中，天空中各种各样的云朵也会折射阳光，同理也会对飞行员的眼睛造成伤害，所以他们才需要戴墨镜保护自己的眼睛。对于飞行员来说，眼睛是非常重要的，一直在说墨镜对于眼睛的保护，那么飞行员的眼睛为什么这么重要呢？征兵的时候对于身体条件的要求是很严格的，特别是飞行员的眼科要求非常高，而且完全是不容马虎的，比如说视力的高要求，以前飞行员报考要求一眼裸眼远视力应达到 0.7 或以上，双眼远视力应达到 1.0 或以上，这个说的是 C 字表， C 字表是比我们一般人检测视力用力 E 字表有难度的多的，很多人想要当飞行员都嫌因为视力被直接淘汰，毕竟飞行员要高空飞行，视力是他们最基本也是最重要的武器，尽管有各种精密仪器可供操作，但是良好的视力是为他们战斗做的最可靠的准备。虽然现在由于普遍近视的比较多，眼科要求相对调低了，但是比起其他兵种要求还是比较高的，所以飞行员必须戴墨镜，这是为了保护他们的双眼，也是为了保护他们自己。当然尤其是载人飞机，这时候不仅是为了保护他们自己，也是为了保护其他人的生命安全。